Hello，大家好，我是小鱼，双击加关注，找我不迷路。今天呢，我们来给浙江一位小哥来维修一下这个沿途品牌的一个汽车充气泵啊。他这个据他说呢，用的时间也比较久了，然后呢，现在出现非常不耐用的情况啊，达不到一个预期的一个效果啊。这边呢，我们来开一下机，看它这个使用是否都正常。这边通电都是正常的，这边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这边是减压、加压，这边呢有一个手机充电接口跟一个车充充电接口啊，这个应该是车充，或者说呢是给内部供电去使用的一个接口，就是来帮它拆解掉。它这一款这个充气泵啊，比我们平时修的那种小米的要大上不少啊。螺丝拆掉以后呢，找一个刀片把它拆掉。这呢就是它内部的一个构造了，一个电机，一个主板，电池在这边我们肯定是取不出来的。那下一步我们应该怎样去拆解它呢？拆解这个东西也是有技巧的，手提给它拿掉，这样，然后呢还有这一边，要不然呢它这个内部啊还有一个这个支架啊，所以说呢它这个整体是在内部的这个框架里。其次呢，就是这边这个，我们得找一个东西给它挑掉，要不然呢它是拉不出来的。这样，它这个机器才可以完全取出来。它这个顶部这里是没有任何这个螺丝的，我们只要帮它把这个壳体取出来就可以。这边呢是它的一个指示灯，后期是装在这里的，就是这一个卡在了这一边比较难取，然后呢还有这两个卡在了这里，所以说呢我们是取不掉的。只有这样帮它都取出来之后呢，这个电池我们才能给它拆解出来。电池拆出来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池的电压是11.1伏，容量呢是1500毫安，这个是非常不耐用的，所以说呢用到一定时间它就会出现非常不耐用的这种迹象。这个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帮它拆解掉。总共呢是一个3串的，这个呢就是它内部的电池了，是1500毫安。下面我们要操作的呢就是它的这一边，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它用的时间久了，电池不耐用，充不了多久就会出现没电，给它进行一个扩容维修。总共是3节电池，下面呢我们去给它匹配这种电池来给它进行一个安装。电池呢我们就给它拿过来了，依旧选用这种 LG 进口电芯，单节容量2500毫安。好了，它这个主板呢我们就给它拆解下来了，这个就是它原装的电池，然后把这边原装电池上的这个绝缘纸给它粘在这里。它这个主板呢是有温度探头的啊，所以说呢它这边有一个孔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帮它进行一个归位。下一步呢就是帮它进行一个连接。好了，它的这个主板呢，我们就给它移植过来了，然后呢，往这边再给它粘上。下面要做的呢，就是把原来的线给它进行一个归位。好了，它的所有线材呢，我们就给它连接上了。这个时候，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这个功能啊。这个指示灯一亮起，然后开一下，没有任何问题啊。我们在测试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手啊，扶的方向不要扶在这里，如果一工作，很有可能会把手给弄伤。最后呢，就是要来把这个电池套上这个热缩膜，给它进行加热。把它归位，后期就是这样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做的就是要来把它这一半给它装上。装上之前呢，把这个指示灯给它穿插过来。
归位。后期就是这样的，然后呢，我们再来试一下机。这样呢，这个机器后期就会更好用、更耐用了啊！依旧走它的底部去安装，尤其是它这个灯珠啊，显示这里一定要对好这里去帮它扣起来，给它按进去。好了。它这个装啊，它比较好装，拆的时候呢不是很好拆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帮它把这个底部的2颗螺丝再给它归位。它这个底部啊，实际就2颗螺丝啊。最开始呢，我以为有4颗螺丝呢，因为它这边呢，你看这个孔位非常大，这边的孔位非常小。好了，它的螺丝呢，我们就给它扭起来了。最后呢，把这边扣起来，按压下去。这边这个手提袋给它装上。好了，这样呢，这个充气泵我们就给它修好了，再来试一下。是不是啊？通过这样的一个简单维修，加大它的一个容量，让它后期更耐用，是不是要比我们发现它不耐用了、坏了，直接给它丢掉要强上很多倍？这样呢，修好不比它原来这个电池更耐用、更好用嘛？是不是？所以说呢，我们在生活当中啊，会遇到形形色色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只要我们这个有这个动手能力去维修它，尽量都去维修它。因为这个电子设备啊，我们买的它有时候还不一定有初始的这种老式的这个效果好。你看它这个电池来说，我们现在买的它这个是1500的，下次把它丢了，我们再买，它可能内部电池连1500都达不到，就会出现这种情况啊。只要它机器没坏，只是不耐用，这个我们都是可以解决的。这样解决不仅更经济，而且呢，要比它原厂这个电池还要耐用，是不是一举两得？这样何乐而不为呢？是不是？大家如果家里也有这种设备，也出现了这种问题，有动手能力的呢，也可以尝试给它进行一个维修啊。同时呢，也非常感谢这位小哥的支持跟信任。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长期以来的关注与支持，我们下期再见。